大家如果看过淡水长堤咖啡厅那一期的话，一定会对主人曹伟哥有一个很深的印象。他在民生社区这个地方呢，也有一个马克福厨房。你看他的鸡腿排，哦，还有第一只哎。我明明吃的是虾，但是我在羡慕吃鸡脚的人。欢迎收看《超派人生》，我是主持人超哥。大家如果看过淡水长堤咖啡厅那一期的话，一定会对主人曹伟哥有一个很深的印象。那他除了是一个资深的雪茄客之外，他也是一个顶级的饕客。除了长堤咖啡厅以外，他在民生社区这个地方呢，也有一个马克福厨房，它也是一间名店呐，很多艺人的爱店啊，我只能这么说啦。台北有很多个美食聚落，那民生社区是其中一个很有名的美食聚落。你看路边随便一个路人都是老饕，品味大师汉字哦，你一定要来看看他的东西究竟有什么厉害的地方。超派。我先吃啊，我肚子饿。他除了是曹伟哥的好朋友以外，他也是曹伟哥的好朋友，他是这里的老板之一啦，应该这么说。这个是最经典的早午餐嘛，哈。对，这是马克福的大早餐，因为它这里面有蔬菜啊、德国香肠，然后鸡肉，还有配件包。其实这旁边有时候会不定期的搭配一些时节的东西。你看他的鸡腿排，哦，还有第一只哎，这个就口水。你知道鸡腿排就是要这样，要低脂。然后表面要煎的这样金黄色、酥脆。吃一口鸡肉就知道，这鸡肉表皮酥脆，然后里面柔软，重点是肉汁都还保留着。你看，简单一份早午餐，可是你想啊，以我们对美食的坚持跟品味的话，不起眼的蛋，它可能都是用比一般市售鸡蛋可能贵好几倍，可能一颗是10块好了。那曹伟哥他可能是挑选30块、50块的鸡蛋。鸡蛋的差距，不要怀疑，就会差到这么多。其实最主要现在缺蛋嘞，然后看这蛋用那么多，有没有因为成本增加，然后就降低客人的分量？对，这个是骰子牛沙拉，我们一般吃沙拉很少会用这种骰子牛，而且这骰子牛还有炒的是中式辣椒。它这个牛肉嫩，好吃哎。我跟曹哥，我们两个很好，就是因为我们两个到处吃吃喝喝，然后我们也很爱吃，就是哪边有好吃的，我们就一定会去尝试。他不但是吃自己的，这样讲有点怪。他不但是吃自己的，他还吃遍其他人。台北市有新开的餐厅，他们都会去尝试。他们最少吃过超过1000家餐厅了。走出来的时候就摇摇头，这就不行，大概3步。没有，我们从来没有这样子哦。原来小部分都这样子哦。味道跟味道的结合，这是靠你的想象去做出来的，跟每个人的学习认知不太一样。所以其实有时候你吃到味道，怎么这个食材是可以加上这样子的一个搭配，原来会有产生一个新的风味，就是蛮值得学习的。这个也是这边菜单上面有，这个是隐藏版的，它这个菜单上没有，这只有我们来吃私厨的时候会拿来当前菜。我今天有跟曹哥讲说，今天一定要介绍这个鸡脚。你想要这么大只的鸡脚，你要特别挑过。那这个鸡的本身的体型是比较大的，对，所以它的那个皮的胶质会比较厚，口感也会比较饱满。但是最主要是这个鸡脚，他们有做成真空包。喜欢吃鸡脚，你可以来马克福买。好吃的鸡脚呢，卤嘛，对，卤。你如果用大火，对不起，这皮一定全部破光光。如果用小火去焖它呢，要花很长很长的时间。所以卤的火候掌握以外，还要会泡，才会软，超级好吃。我很喜欢吃啊！我每次在这边吃完鸡脚之后，我都带好几包回家。这个是顶级的，以我吃过的餐厅啊，鸡脚有3间名店，随机排列，不是说第1名。敦南会所的鸡脚很棒，老鼎旺、化骨绵掌那个鸡脚也很棒。这种体型的鸡是非常非常少的，鸡商没有那么多这么大只的鸡可以配给你，而且你又只要搅的话，因为像这个中药是他们自己配的，我在吃的时候就吃到一些丁香啊、五香，然后还有花椒，
胶感很重的食材，如果味道配得很重，就容易吃起来腻口。你继续讲，我们不是我继续讲，是我也想吃啊，你都不讲。好了，换我讲。啃鸡脚最怕的是麻烦，它轻轻一拖，你刚才有没有看到我有没有啃的到处汁液乱喷，或者是肌肉都起来。你可以很优雅的吃鸡脚，你就这样含着它的手指头，你含在嘴巴2秒钟，它就化掉了。我明明吃的是虾，但是我在羡慕吃鸡脚人。这个是马克福的招牌菜，就是马克福的黑牛排。这一种黑牛排很少人做得出来。首先，这个牛排先煎过，煎到表面有点焦黑，那是因为是温度的关系，它先做上色嘛。那之后，它做一个比较特别的动作，就是用油淋。因为高温在油淋的时候，它会让它的温度比较平均的受热，所以它外面的口感会变得酥脆，然后里面变软嫩。那油淋完之后，再放在旁边静置一下，让它的温度熟透到里面。可是我们今天把牛排再切开来的时候，里面是粉嫩的嘛。静置的过程当中，最主要的目的熟成它的蛋白质，再来它没有任何的血水，我觉得很感动啊，因为很多人没有认识它的原因，是因为其实这里不是一间很高级的餐厅，它让你觉得就是很平易近人。可是你却不知道有这么厉害的牛排在这家餐厅里面，表皮的酥脆，然后你一翻面，它是最漂亮的颜色，最粉嫩。这个不能拿老婆做比喻，这么粉嫩的颜色。我现在吃原味的，它的牛肉是甜的，非常好吃。这2道菜就是来这边基本都会吃到的嘛。如果你喜欢吃意大利面，可以选他们的这些宽扁面。然后或者是你喜欢吃炖饭，你也可以选这一种比较特别一点的炖饭。为什么我说比较特别？是一样，你看它上面放的是什么？它放的是猪肋排。我先吃了它的饭，我告诉你，它的饭真的超好吃。这么清爽，应该是蔬菜打汁，可是又没有菜的生味，然后加上奶油的甜香，哇，好好吃哦。菠菜一样是叫青酱，只是它用的蔬菜不一样。其实你知道吃意大利面最怕一件事情就是酱归酱，面归面，因为意大利面很难让味道吸附上去。在炒意大利面的顺序、时间是很重要的，真的是技术。就是它是一道人人都会做的料理，但是要做得好并不容易。很奇怪，苏菲为什么都可以这样转这个叉子，然后转一转就变成一坨？好，失败。这个香又恰到好处，而且还配上时节的那个节瓜。结果吃起来的话也蛮舒服的。那它有意大利面的灵魂，但是它有一点点辣，所以你吃起来就很像那种台式热炒，就刷脆，对，就刷脆，加酒的人都一直加了。这样不好吃就买零这的。它就是一个离你家很近的一个厨房，然后在这边它没有局限，你是可以只吃到什么样的料理，所以它就会变成比较多元，对，而且它比较多元，蛮多时候是会做一些新的菜，它不在菜单里面，会写在外面的黑板上，所以有时候每周来你可能会吃到一些新的东西。我自己啦，我本身吃饭，我喜欢东吃一点西吃一点，然后都吃美好的食物。我更喜欢像这样子的，胜过于去单一菜系的餐厅，元素不变，但他们常常在改菜单，在增进一些风味。有时候只是多一个小小的动作，可是你有没有去多吃、多看、多听？所以为什么古人说一句话是绝对没有错，就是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。那做餐厅的就是，你与其自己一直困在自己的餐厅里面，你一直在想，想破头改进自己的技术，你一定要走出去，看看别人是怎么呈现这些食材。对啊，如果对马克福这间餐厅有兴趣的朋友，你想要来吃饭，非常欢迎。但是如果你也想要来体验这里的工作，对，这里也非常欢迎。你听他就知道了，这每间餐厅都缺人，大家现在都缺人啊。对啊。可是如果可以在这边，或是在一个很好的环境，然后跟一些有目标的人共事的话，其实这个体验是更难得的。我最近对做菜还蛮有兴趣的，因为我之前做菜太难吃了，我决定要一雪前耻，我做给你吃。可以。那今天谢谢汉志哥分享给我们这一间他与曹伟哥开的马克福厨房，我可以跟大家保证，他这边的每一道菜都有很高的水准，我觉得大家有机会可以来试试看。喜欢我们节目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跟汉志带你看见不一样的马克福厨房，超拜。这样无到吃就今麦啉这就好。对，蛋姐不是都可以啉吗？蛋人家讲啊。这水很好喝，这是你们新进的水。拍一下，回去叫苏菲上网订。
小夫，你刚刚吃的鸡脚好不好吃？是把它含住，把骨头拖出来，就整条就这样跟着出来啊，真的超好吃的。对，整条就出来了。